90%的孩子咳嗽问题是这一方，很多药店不推荐，我们医生自己都在用。有的人反反复复去药店推荐你一大堆药，其实药不在多，在于对症。用好张老先生的一个止咳经典方，如果孩子咳黄色粘稠痰、咽喉肿痛、舌红苔黄，甚至咳得喘不上气，往往都是肺热咳嗽的表现。家里可以备好这一味中成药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。能够通过清肺热来治咳嗽，而且无论是流感病毒性咳嗽还是普通感冒咳嗽，都有一定的调理作用。它是由中医经典的止咳方子麻杏石甘汤加上白虎汤和银翘散组成，能够清热解毒、宣肺化痰。中医讲肺为焦躁，小孩子受风寒之邪侵犯，入里化热，咳嗽就容易反反复复，一定要尽早干预。你都清楚了吗？